诸位，你来看病，那个医师是不是就问你，你现在哪里不舒服啊？头痛啊，咳嗽啊，还是肚子痛啊？然后呢，他听你讲了几句话，眼睛看看你就说，好，我给你开个药，这种看病法子，你觉得能把病治好吗？我跟你们说，这是治不好病的，这根本就是把一个活生生的人，一个有血有肉、有生命历程的人，看成了一台坏掉的机器，哪里坏了就换哪里，哪里痛了就指哪里。这种思维错的离谱。我们中医看病绝对不是这么看的。一个人会生病，他是有来龙去脉的，有他开始的那个点，对不对？这个病它不是突然间从天上掉下来的，它一定有个起因，有个源头，然后一步一步的从小病变大病，从一个地方跑到另一个地方，最后才变成你现在这个样子。所以我常常跟我的学生说，跟我的病人说，也跟你们说，我们看病一定要问清楚，你这个病刚开始是怎么回事，那时候发生了什么事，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诱因，这就是我们中医讲的病史。光知道现在的症状，那叫标，不叫本，治标不治本。那这个病怎么可能断根呢？你今天头痛，我给你止痛药，痛是暂时没了，但是他为什么会头痛，这个原因还在不在？如果还在，那这个头痛早晚会回来，甚至会变本加厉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第一步，诸位要记住，也是你们自己在家里或者去看医生时，要帮自己做的第一件事，搞清楚你这个病的始末。这个始就是他怎么开始的样，末就是他现在怎么样，这两个点缺一不可。比如说，有一个病人来看我，他说他最近常常咳嗽，咳得很厉害，晚上睡不好。我会问他，你这个咳嗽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他说大概2个月前吧。我会接着问，2个月前，你记不记得发生了什么事？有没有受寒？有没有淋雨？有没有吃什么特别的东西？他可能会说对了，那时候刚好是换季，有一天晚上睡觉没盖好被子，早上起来就觉得喉咙不舒服，有点流鼻水，然后就开始咳了。你看，这就是刚开始怎么回事。他说他受了风寒，那就是外邪侵袭肺胃。然后呢，我会接着问，那现在这个咳嗽跟刚开始的时候有没有不一样？痰多不多？什么颜色？是青的、白的、黄的？有没有胸闷？发不发烧？会不会觉得口干？他说现在痰很多，黄黄黏黏的，晚上咳得更凶，还会有点喘。好，诸位你看，从刚开始受寒流鼻水到现在黄痰粘稠还会喘，这个病的变化轨迹就非常清楚了。刚开始是寒邪，现在转化成了热邪，而且影响已经深入到肺了，对不对？甚至可能影响到气的升降，所以会喘。知道了这个病的来龙去脉，我们中医就有谱了。这时候，我们才把手放到他的脉上去切他的脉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个脉象，它绝对不会骗人。你的身体内部是什么情况？经络里面的气血是如何流动的？是顺畅的还是堵塞的？它都会清清楚楚的显示在你的脉上。这个脉我们看什么？看它的浮沉、迟数、虚实、滑涩，还要看到上下立浊。什么叫浮沉？诸位，如果你轻轻一按，脉就感觉到了，那叫浮脉，通常代表病邪在体表，在你的皮肤、肌肉这些比较浅层的地方。就像刚才那个受了风寒的病人，刚开始时的，如果病邪深入了，你需要用力按下去才能摸到脉，那叫沉脉。沉脉就代表病邪已经进到里面去了，可能影响到你的脏腑了。像那个咳了2个月、痰黄粘稠的病人，他的脉可能就会从浮转沉，甚至变得比较有力道，因为里面有热邪堵塞。那什么叫上下逆从呢？这就更深一层了。我们中医讲气机升降，这个气在身体里面，它该升的要升，该降的要降，该出的要出，该入的要入。如果气机紊乱了，该升的不升，该降的不降，这就是逆。举个例子，有的人常常觉得气往上冲，脸红脖子粗，或者头晕，甚至会耳鸣，这就是肝气上逆，肝主疏泄。如果肝气不能顺畅的疏泄，它就会往上冲。这时候你切它的脉，可能在肝的相关经络上会摸到弦脉，或者脉象会表现出上下虚的状态。反过来，
如果病邪导致气往下陷，比如脱肛、子宫下垂，或者脾气虚弱导致清气不生，这也是气机的逆。我们刚才那个咳嗽的例子，从受寒的浮脉，到后来热邪入里的沉脉，再到现在有点喘，这就可能牵涉到肺气不降，甚至连带着肝气也郁结了。肺气如果不能正常下降，它就会憋在上面，让你咳，让你喘，对不对？这时候我们把病史和脉象结合起来看，就能很清楚地判断病邪是在表还是在里，是在上还是在下，是寒还是热，是实还是虚。所以诸位，你们要有一个概念，你的身体是一个整体，肺、肝、脾、心、肾这5个章，它不是单独存在各自为政的，它们是互相联系。我们中医讲五行相生克，金生水，水生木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这是相生。金克木，木克土，土克水，水克火，火克金，这个相生相克是维持身体平衡的自然法则。比如说脾胃是后天之本，负责运化水湿和食物精微。如果你刚开始是饮食不节制，吃了太多冰冷油腻的东西，那脾胃就先受伤了，对不对？脾主运化水湿，脾胃伤了，水湿运化不动，就会停留在身体里面。这个湿气一重，它就会影响到其他脏腑。湿邪困脾，人就会觉得没力气，大便稀软。如果湿气往上走，困住肺，你可能就会咳嗽、痰多。湿气往下走，可能就会导致女性的白带多，或者男性的泌尿系统问题。这时候，如果你来找我看病，你说我咳嗽，我不能只管你的咳嗽，我会问你这个咳嗽是不是从大便不好、胃口不开，或者身体很疲倦的时候开始的？如果就知道这个咳嗽的本在脾胃，我要从健脾化湿入手，把脾胃的功能恢复了，这个肺的湿气自然就消了，咳嗽也就好了。这就是治本。所以啊，你们要学会这个思维，当你感觉不舒服的时候，不要只看到表面的症状，要往深层去想，我这个不舒服是不是跟我最近的生活习惯有关？是不是跟我最近的心情变化有关？是不是跟我很久以前生过的一个病有关？这个刚开始怎么回事和现在怎么样了，就是你给自己看病的第一把钥匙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在美国开诊所时，很多病人一进来就说，医生，我这里痛，我会让他先坐下来，然后问他这个痛是不是早上起来的时候特别痛，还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才痛，是酸痛、刺痛还是胀痛，以前有没有痛过，有没有受过伤，这些问题不是我闲着没事干，我是在收集情报，就是帮我判断病邪的性质、位置和深度。举个实际的例子，有的人他手麻了很久了，你问他，你这个手麻有没有受过伤？是不是睡觉姿势不好？他可能说，以前没有，最近半年才开始的，好像也没受伤。我会接着问，你大便好不好？小便好不好？有没有失联？会不会口干？胃口好不好？他可能会说，最近常常便秘，大便硬，还有点口干。好，诸位，你看，手麻他以为是手的问题，但是我们中医看到便秘、口干，就会想到阳明燥热。阳明经脉它从头到脚都有分布，手麻可能是阳明经的气血不通，如果大肠腑气不通，热邪堆积在里面，就会影响到手部的经络。这时候如果只治疗手麻，吃止痛药、活血化瘀药，那效果肯定不好。我临床上就会开一些清阳明燥热、通腑泻热的药，把大便通了，把里面的热邪排出去，手麻自然就好了。这就是从始到今的观察，结合脏腑经络理论，找到真正的病因。所以啊，诸位，你们要学会观察自己的身体，这不是说让你们自己当医生，而是让你们懂得如何跟医生沟通，如何提供最准确的资讯，让医生能够更好的帮助你。当你感觉身体不对劲的时候，先不要慌，深呼吸一下，然后问自己几个问题。第一，这个不舒服是什么时候、什么情况下开始的？是突然的还是慢慢来的？是受了风寒还是吃了不该吃的？是情绪不好还是太过劳累？第二，这个不舒服跟我以前的身体状况有没有什么关联？比如说你以前常常拉肚子，现在突然便秘了，这就是一个变化，
你以前脾气很好，现在一点小事就发火，这也是一个变化。第三，除了这个最明显的症状，我身体还有没有其他不一样的地方？有没有口干？有没有流汗？大便小便怎么样？有没有特别怕冷怕热？晚上睡得好不好？把这些问题想清楚了，你去看医生，把你这个病的故事从头到尾讲清楚，那医生就能更准地判断你的病情。这才是真正对自己负责，也是帮助医生治疗你的最佳方式。我常常跟我的学生说，中医是辨证论治，不是辨病论治。同样是咳嗽，原因可能千百种；同样是头痛，可能在太阳经、少阳经、阳明经，甚至可能是厥阴头痛。每一种的治疗方法都不一样，而要辨清楚这个症，就必须从病之始、病之经，还有病人的整体表现来进行综合判断。比如说饮食习惯也是一样，如果你是一个经常怕冷、手脚冰凉的人，这说明你体内的阳气不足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时候你还天天喝冰水、吃冰淇淋，那你的脾胃阳气就会进一步受损。脾胃受损，运化水湿的功能就差了，湿气就会停留在身体里，湿气重了，人就更容易疲倦，更容易生病。我们中医认为脾胃为后天之本，脾胃好，气血生化有源，身体才能强壮。如果你的病始于脾胃虚寒，比如你从小就喜欢吃冰冷的东西，导致脾胃功能一直不好，经常拉肚子，然后长大了又开始出现各种问题，比如妇科问题、皮肤问题，或者慢性疲劳，这时候你在切脉时，脉象可能就会表现出沉弱迟的特点。这种情况下，除了用药，我还会严格要求病人改变饮食习惯，戒掉生冷。像我自己常常用的生姜，你们在家也可以试试看。如果刚开始感觉有点受凉，或者胃口不好，可以煮点姜汤来喝，把生姜切片，大概3到5片，加水煮开，小火再煮个5到10分钟，趁热喝下去，姜汤性温，可以暖胃散寒。但是诸位记住，这是刚开始，如果已经发烧很高，喉咙很痛，痰很黄很黏，那就不能喝姜汤了，因为姜性温热，会加重内热。这就是从开始的症状和现在的症状来判断，什么时候该用什么法子。所以我的意思就是，诸位，你们要学会观察，学会思考，不要只看到眼前的不舒服，要去追溯它的根源，把你的身体当成一个完整的宇宙来看待，而不是一堆零件的组合。当你把病怎么来的和病现在是怎么样这2个问题想清楚了，你的脉象、你身体的经络表现都会成为我们中医治病最好的指引。这才是真正了解你自己的身体，真正把健康掌握在自己手里的老祖宗的法。这个道理听起来好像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但真正做到，却需要用心去体会。你们回去好好想一想，你身上有没有什么小毛病？是不是从小就有的？有没有什么习惯日积月累造成现在的病？把这些线索连起来，你就会发现，你自己的身体其实早就把答案写在上面了。而我们中医就是帮你们把这些答案读出来，然后告诉你们该怎么去做，这才是治理的正道，也是传承了几千年的智慧。